又停电了，台南南区又4550户啊，在今天下午又停电了。我这到底搞什么鬼了？这边停，那边停，那边停，这边停。那他们一直讲说比以前少，比以前少，我不知道这数字，但以前没有感受到这么多，尤其在市区，对不对？一下内湖停电了，一下子安康停电了，新店停电了，凤山停电了，哦，台南停电了。以前也许停电在那很偏远的地方，鸟飞一下啦，什么松鼠爬一下，现在就是很密集的地方，人口很多的地方，那是不一样。你不能，我再讲一次，你不能跟我算数目的，你要算实质的影响有多大啊，哦？你干脆影响多少人比较重要，以后不要讲多少数，说。以前一年影响到，比如说500万人，现在一年只影响到200万人，你用这个来算，哦，说几次几次那什么意义啊？不骗人嘛，哈。那303大停电以后呢，20天到现在20天只有6天没状况，每天都有状况，啊，到底怎样？哦，那因为呢，这个王伯辉王厂长呢，他是传真给我，他说在日本哈，哦，都用这种特殊的东西防鸟兽，日本也很多这些东西嘛，这些动物嘛。他比如说鸟巢啦、松鼠啦，影响供电系统。日本呢，他们很用心哦，他们在自己呢建立一种罩子，可以防鸟筑巢。然后呢，变压器及线路接触点，因为没有保护，所以呢，小动物呢不小心碰到就会溃线跳脱。哦，也有一种特别罩子可以防止漏落。哦，那就是你要用心嘛，你要用心去把这个当成一件事情嘛。哦，另外要多装自动转换系统。哦，一有电系统短路就可以转换供电，不能说这边短路这就完了，它转就转到别的地方去哈。我觉得汪厂长这建议很好，大家要听了哈。那现在都是动物哦，所以呢，高检署说要去调监视器勘查，是不是动物？哦，是不是动物？还是人哈？张思刚拿一个老鼠在那边弄一下啊，这老鼠就是张思刚哦，哎，就这个意思嘛。他要调监视器。这什么都是动物呢？真的假的？怎么都是动物呢？哦，高检署现在我觉得有点恐惧症，匪谍恐惧症，或是反社会人格恐惧症哦，所以他现在要去调查哦，台电员工用准放火做，我真没听过这个东西。准放，他也没有放火啊，对不对？他那天要去修理那个设备哦，因为那个设备里面呢本来是有绝缘气体。哦，然后让这个让它不会导电绝缘，然后坏了修，因为有水气了，然后它有什么漏了，修好以后，那忘了哦，这个是不应该的了，忘了把那个绝缘气体放进去，就启动了，试试看，一启动短路了，因为它没有绝缘嘛，这当然是不对的。但是说这个叫做准放火，最后还是这他这跟放火有什么关系？不是去放火，放火是我点一个火那准，他这不是他说因为因此造成火灾。所以你虽然不是放火，你是准放火罪，就把台电那三个什么主任啊、什么值班公司找来，然后最后呢问完以后15万，哦，法官嘛，15万给他交保哦。那所以就有人讲说啊，这是不是围魏救赵？什么意思啊？你就办这个基层员工，以后基层员工心情可能很坏。我不相信基层员工是故意要他坏，我认为不可能啦。哦，尤其我们自己，他是工程师，我也是工程师。工程人哪有故意要把这种搞坏了嘛？我可能能力不够，可能我疏忽，这是有的。是我故意把它破坏，大概不会了，哦。那至于说，因为我破坏这个，就会造成全台湾大停电，我怎么知道会造成全台湾大停电？他根本不知道嘛，他怎么知道这个会引啊这边短路以后造成那边高压、超高压、高压的这个问题就产生问题，所以造成549万停。我哪那么厉害啊？我又没有去管到那个地方。所以怎么可能嘛？你们这些检察官，你脑子才，你不是工程师，你去想想这个逻辑嘛。假如说我知道说，因为我这样弄一下以后，就那边就会出故障，然后那边出故障，全台湾三分之一甚至一半就停电，那我可能有罪。他怎么会知道嘛？他怎么会是蓄意嘛？对不对？这样办人家哦，真是酷吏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太恶劣了，太恶劣了哈！还高桥头还去发新闻稿哦，然后呢，这个说涉犯刑法公共危险案件。哦，然后呢，这个资深检察官还说哈，侦办营的法条实务罕见，他们当检察官当了很多年，也没有看过这样子引用法，到底在搞什么鬼呢？哦，所以呢，媒体就说哈，你这样去勉强去查办台电机能，就是想掩饰能源政策失当。你的问题是你电根本不够嘛，你分配有问题嘛，你2025怎么可能做到什么绿电20%嘛？不可能嘛。对不对？那你就不信哦。然后呢，这个形态照很有意思，
形态照之后要厘清他是不是蓄意扰乱民心，故意的、哦、所以呢那个老鼠是真的还是假的，那个松鼠是真的还是假的，然后这个台电资源搞不好很坏，搞不好他故意把它弄坏然后扰乱民心，而且这些可能会有反社会性的分子、哦、在这个埋伏在中油啊台电啊中钢啊、哦、这些国营事业里面、哦、甚至台铁啊没事给我造成什么铁路事都要查，你们这些人都给我小心哦，等等等等、哦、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